变频空调风扇转，压缩机不转，就这样换个小板搞定。大家好，我是江宏伟，我感觉我现在厉害的不得了，走去看看。这个空调是我前几天检测过的现在小板到了，给它更换上去。现在故障是风扇转，但是压缩机不转。这是网购的拆机小板模块板，很便宜的。这是说明书，这个有必要仔细看一下这个小说明书，因为每一款都不一样它还有带有导热胶。这个板子虽说旧但是很便宜。看一下就是这一块小板，主要是给压缩机供电的。有的机型它是一体的，但是这一款你看它是分开的。这个板子是220输入3相交流电输出 UVW， 这东西跟那个变频器差不多，上面也有散热片。这变频空调比那个定频的稍微好一点点这线怎么拔的怎么插主要是压缩机的那个3相 UVW， 如果说不启动的话，给它调一下就行了。这3根线任意2根调换，又是一笔不菲的收益啊。其实我感觉定频空调跟变频空调差不多，因为我们家装了一个定频的，装一个变频的，耗电量24小时都是10块钱，几乎没有啥变化但是变频的要比定频的基本上贵1倍了，我感觉差不多好，下期见。